5月24日，谢娜在个人社交网站上晒出一组照片并发文，夏天到了，头发剪短，彩排去啦。照片上谢娜肤白貌美，大长腿，剪短头发的她显得干净利落。赵丽颖随后在这组照片下评论，但是万万没想到竟然又是个表情包，看来丽颖玩表情包真是上了瘾，这对姐妹花的友情让人羡慕呀。网友纷纷评论，二弟你要搞事情，撞衫姐妹花头发也前后剪短了，超级美的那小妞呀。5月18日晚，谢娜在微博抛出一张酒店走廊照，照片中的谢娜一袭白色长裙，裙摆打开，整个人在昏暗的走廊灯光下却闪闪发光，美出新高度，惊艳了大批网友。谢娜自己配了一个太阳的表情，开心表示喜欢。据悉谢娜即将参加跨界歌王，并且自封太阳歌后，网友纷纷表示期待节目，